那年夏天 ，NBA 差点变天，24岁的邓肯手握冠军戒指，就准备离开马刺。魔术老板的私人飞机直接降落在圣安东尼奥，他们要在奥兰多打造震惊联盟的超级三巨头邓肯、麦迪，再加上希尔。为此，魔术贡献了教科书级别的操作。一下飞机，邓肯就被送到了迪士尼乐园。游乐园的上空悬挂巨幅邓肯海报，还安排偶像老虎伍兹陪打高尔夫。在考察结束后，魔术更承诺送上顶薪合同。一套流程下来，邓肯的心已经留在了奥兰多，但接下来的事却让他改变了自己的决定。邓肯轻描淡写问魔术主帅里弗斯：“我家人能搭球队包机吗？”里弗斯却犹豫了。按规定，只有球员能登机。这句回应让邓肯感到不解。在马刺，波波维奇总是会默许球员带着家属随行，而魔术却不行。里弗斯的回答让邓肯的加盟奥兰多心产生了动摇。而另一边，嗅到危机的马刺连夜派出了波波维奇和大卫罗宾逊，两个人极力劝说邓肯，并打出了感情牌：只要你愿意，这里永远是你的家。波波的这句话击中了石佛内心最柔软的部分。48小时后，他宣布留守圣城，而已经签约魔术的麦迪看到新闻后，只能摇了摇头。任谁也不会想到，就是里弗斯的不让家属上飞机，让魔术三巨头被扼杀在摇篮之中。回头看，那次包机风波暴露了关键差距，马刺像家庭般彼此扶持，魔术却困在冷冰冰的条款里。邓肯的留守与其说是选择球队，不如说是选择了一种篮球信仰。总冠军需要的不仅是天赋堆砌，更是渗入细节的温度，这恰恰成就了石佛与圣城跨越时代的传奇。